开始。好，我们现在来解说大地有爱的歌曲哈。那我们先讲第一段第一段我们先唱一次好，对，来。在茫茫的宇宙，我们选择来到这个世上。好，停。来，在浩瀚的宇宙，打出去，先左手，好像很大的空间在右手。然后这接下来是我们的时候是往左边转，稍微斜往左边转，然后再来到这个宇宙的时候，好像是降师一样，就我由上往下画，手掌心向上往下画，这是第一段好，我们再试预备来，在浩瀚的宇宙，我们选择来到这个世上。好，然后第二段，在众多人海中，预备来，在众多人海中，我们相约重逢。来，注意来，我们两个往上画。首先像他们一样，两边互对着。好，来，第一个动作，不是，先海，先左手出去。海呢，注意看同学的手掌，有一点垂直偏外一点。这是海，然后这个手伸出去在胸腹之间，在众多人海中，好像很多海，然后手指要动，不要给斜的，在众多人海中，我们相约，好，两两相对来，好，首先把手掌起来，然后往上横，然后再放两只手，这两只手出来，那两只手就放下，抬出来，好，站出来，对。好，来，我们唱一次，预备，来，在众多人海中，我们相约重逢。要站出来，然后是一个正面，就跟他们一样，站出来往前快步站出来是一个正面，好，再退回来，好，重逢完了之后，来下一句重逢，定要真诚，预备来，定要以真诚爱闹怀恩，欢喜悦。一定要以真诚，手放在胸跟颈之间，应该是颈那个肩之间放在这里，不要到肩膀，肩下一点，对，来，先左边，然后稍微顿一下，像这样顿一下，然后再右边顿一下，这只手没有分开一样，然后快乐两下这样，另外一边2回来，这样，好，我们唱一次，来，要以真诚爱他，欢喜悦的心。既然喜悦，脸上一定要有笑容，好来，喜悦的心，圆满生命中，预备来，圆满生之中无限音乐。好，圆满，用怎么圆满？刚开始这里面要打心，我们把心挪到后面来。心，我一般心这样打，可是我们要倒过来，一样是心，好，转一圈，再拉上去一点，然后拉过肩膀，收回来，弓箭步，然后头再转回来，变成怎样？右弓，好，我们唱一次，来，圆满。刚开始是刚开始是左弓上来，上去再拉成右弓，这一点可能要注意一下。好，音乐，然后我们回到这里，音乐，还要上坡真爱向左画，挥出去手，一挥1、2，好像莲花一样，有没有？然后再挥过来，1、2，是一个大爱心，对。这个时候大爱心再回来，脚是往后画爱心。是一个爱心，来试一试看看，预备，来，好了，1、2、3、4点，OK，这个圈圈尽量大一点，不要更紧缩小，大一点，预备，我们唱一次，预备，来，还要上坡，预备，来，从这里来，预备，来，太阳升。
顿回来，方向就跟他们的一样，好不好？好，然后下一句，真爱。好，我们刚刚到这里，各位顿一下哈，让人真相，给来，让人真相，百花盛开的春天。大概踏6步，会回到这里，总共8拍，春天到这里会下来。好，从手相交开始来，1、2、3、4、5、6、7、8。原则上，踏一步手转下，踏一步手转下，踏一步手转下，正好回到这里，6的高度从上面到这里的时候，大概在肩膀之上，7、8才降下。我们再试一次，预备，来，我们边唱边准备，来。生命，对不对？让盛夏，百花盛开的春天，哦，灿烂精彩，灿烂精彩，朝气蓬勃。好，来，这里要稍微讲一下哈，灿烂精彩，脚和手同步跨出来，同时拍你大腿内来，灿烂。挥出去，这头部挥出去的时候，脚怎样跨进来？好，这个手要有个顿点，一个力点，对不对？来，预备来，1、2，好，然后接下来3、4呢，同样往前再跨上，然后这个时候不一样哦，先怎样？准备敬礼，在敬礼手收回来的时候，到眉毛的时候，这一只脚已经跨回来了，然后再挥出去45度，直的，这里的手一定是直的。可是刚刚这里呢，这里的手呢是接近直，好不好？不一定要真的很直，尽量直到那点。可是这里一定要很直，才有那个精神哈。来，我们唱一次呗，来，灿烂精彩，朝气蓬勃。然后眼睛看哪里？看你的指尖。看你的拳头，好不好？第一次出来也是看拳头，第二次看起来也是要看指尖，哦。来，我们再找一遍，来，灿烂精彩，朝气蓬勃。OK， 哦。第一和第二有很大的差异，第一个出来我稍微往外跨，第二个只是往前走而已，哦。第二个就不用往外跨。第一步是往外跨一步哦，好来，好，灿烂精彩哈，好，接下来一句，如春风柔和平顺，让心情如春风柔和平顺，来，只有来回4次，这个手要尽量伸直。方向是以他们的为主，这一首歌都是左起，因为我们左起，观众才来什么右起，因为他们跟我们同一个方向，人会跟上面一起。好，这里4拍之后，接下来追扶脖子，手下来，追扶脖子，多轻安又自在。好，追扶脖子来。手，你向左追，就是左手在上，在比较前方，右手在斜下一个斜度，1拉过来，然后换到右边的时候，注意左边的时候是左弓，换右边的时候是拉回右弓，右牵你的左，然后手上来，手掌向上拉上来，然后换右手，然后左手下降，然后变直，然后往上，好像我们一直升上去。升上去一样，很轻安自在。预备，来，再上一次，预备，来。追扶脖子，多轻安又自在。好，整个歌词里面动作解说完毕，接下来呢就是要解说间奏的部分。间奏的部分，好，我们往后退一步，再往后面回到。
中间剑走来，拉上来。这个我们的手肩膀就是抬与肩同宽，稍微拉上去，然后人就往中间靠，然后画两下，画右拉上来，过来拉，左拉，过来右拉，现在收回来，看同学的手掌，那再收回来，这是第一次，第一次的2个8拍，然后第二次一样，再拉上来，1、2、3、4、5、6、7、8，然后这下一段就开始唱歌了，这个是必须讲一下，这个地方的原则上都是弓箭不在跑，都在原地，可以调一下，如果太前面，事实上可以稍微移往后移一下。可是刚刚里面也有特别讲，我们在这个动作的时候怎么样？要回到你原来的位置，要不然我们会一直向前。所以在春风这里的时候，应该推脖子。在这一个动作的时候，应该是往后退到一个。好来，然后最后再解说那个，最后结尾要退回台上的时候要怎么做？好来，这个手方向看他们，手看后胸。首先，我们刚刚推脖子，很轻啊，有直在。好，现在开始要往后退，就是尾奏的部分。好来，首先手画下来，脚往后，看他们脚往后，然后另外一只手起来，食指这5指并拢往上，然后手往上收的时候，脚也怎样往上收，然后同步你的手掌慢慢向外转，然后换手，这只手下去，另外一只手上来，再往下画，有没有？然后收，好，接下来往下压，像太极。